大家好，继续分享肾经上的穴位啊。今天给大家分享这个穴位呢，对咳嗽啊、气喘呐、胸痛啊，还有呕吐都有一定的功效。这个穴位呢叫神长穴，它也在我们这个胸部这个位置，在我们这个第二类的间隙，距我们正中线旁开2寸。这个位置神长穴，左右都有神长啊，距正中线旁开2寸，这个位置在我们第二肋骨的间隙，就是它神长穴，大概是在这个位置，距中间2寸，大概在这个位置。那么一点住之后呢，也是一种很明显的一种刺痛感，针扎那种痛感特别强，特别明显。可能有些朋友也会有这个酸痛感或胀痛感，这个也都正常，可能都会有。我那么点上之后，就是很明显一种刺痛感，针扎那种痛特别明显。要么揉它之后呢，用这个食指、中指都行，这么点住了之后，稍稍有个向下的力，然后试着痛感了。有痛的感觉，然后再开始轻轻这么点揉，先顺时针，然后再逆时针，然后各100下就可以，就顺时针100下，然后逆时针再100下，一共也就1到2分钟就可以了，效果就达到了。一般揉完之后会觉得这个地方微微有点发热，看着有点微微发热发红，基本效果就出来了，气血就过来了。这个神长穴主要还是对这个咳嗽啊、气喘呐、胸痛这一块的呕吐什么的效果都特别好，这个穴位神长穴。好，我就分享到这儿吧，谢谢大家。